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冬天气候寒冷，大家比较容易感冒，就算感冒好了，但咳嗽的症状却一直存在，喝水吃药都不怎么管用，尤其是晚上更是咳嗽的厉害。每天晚上都睡不好觉，这个时候可能有的人就会说吃冰糖雪梨、橘子蒸盐等吃法，但我最近才知道的一个小方法，厨房里最常见的一样东西和冰糖一起煮，居然有化痰止咳的功效。这一份汤水可以说是咳嗽的天敌，比橘子水强10倍，一周3次，润肺杀菌，老人小孩要常喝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块生姜，生姜是一种很常见的调料和药材，被广泛应用于烹饪和中药方剂中。生姜不仅味道辛辣，还具有丰富的药用价值和保健功效。第一，生姜可以抗感冒和预防感染。生姜具有驱寒散寒的功效，可以提高机体的抗寒能力，增强免疫力，预防感冒和其他呼吸道感染。第二，镇痛止痛。生姜中的姜辣素具有镇痛、抗炎和舒筋活络的作用，对于神经系疼痛、关节炎和肌肉疼痛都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第三，缓解消化不良。生姜具有温中散寒的作用，可以促进消化液的分泌，改善胃肠蠕动，缓解胃部不适、胀气、恶心和呕吐等消化问题。第四，温阳助兴。生姜具有辛温的特性，可以起到温阳助兴的作用，对于阳痿、寒症、月经不调等问题有一定的改善作用。第五，促进血液循环。生姜具有活血化瘀的作用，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改善血液循环不畅引起的一些问题，比如寒性疼痛、痛经等。第六，滋阴润肺、健脾健胃是生姜入药后的重要功效，它能防止人体遭受肺热、肺燥、痰多或者上呼吸道感染，以及脾胃虚寒或脾胃不和引起的腹痛。洗干净的生姜切碎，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上15分钟。在等待煮生姜水的时候，接着准备半个洋葱。是我们很常见的一种蔬菜，洋葱中的营养成分十分丰富，不仅富含钾、维生素 C、叶酸、锌以及纤维质等营养素。洋葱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杀菌抗感冒。洋葱中含有植物杀菌素，比如大蒜素，有很强的杀菌能力，能有效抵御流感病毒，预防感冒。这种植物杀菌素经由呼吸道、泌尿道、汗腺排出时，能刺激这些位置的细胞管道壁分泌，所以又有祛痰、利尿、发汗以及抑菌防腐的作用。第二，降压降脂。洋葱中有一种神奇的物质胡皮酮，这种物质能抑制血小板凝聚，防止形成血栓，还能阻止自由基对血管的伤害，使血管光滑，而且还有弹性。洋葱中含有一些儿茶素，这是一种很强力的抗氧化。洋葱中还含有钾，这些物质可以有效的治疗高血压，起到降脂降压的作用。第三，稳定血糖。洋葱中含有类似降血糖药的有机物，糖尿病患者经常食用洋葱，可以起到比较好的辅助降低血糖的作用。第四，刺激食欲，帮助消化。洋葱含有葱蒜辣素，有浓郁的香气，加工时因气味刺鼻而常使人流泪，正是这种特殊的气味可以刺激胃酸分泌，增进食欲。切好的洋葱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苹果，苹果大家应该都很熟悉，基本人人都吃过。苹果是蔷薇科苹果属植物的果实，原产于土耳其东部，在中国在华北、东北和北方栽培的地区比较多。苹果含有大量的镁、硫、铁、铜、碘、锰、锌等微量元素，具有降低胆固醇、改善呼吸系统和提神醒脑等功效。苹果的具体功效
和作用有哪些呢？第一，保护心脏。苹果里面的纤维果胶抗氧化剂可以降低体内有害胆固醇，提高有益胆固醇含量，所以一天吃1-2个苹果是不容易患心脏病。苹果富含抗氧化物质和纤维素，可以降低胆固醇水平，减轻动脉硬化的风险，进而保护心脏健康。第二，健胃消食。苹果中的果胶可以促进肠道蠕动，缓解消化不良和便秘等肠胃问题。第三，预防癌症。苹果中的多酚类化合物具有抗氧化和抗炎的作用，可以抑制癌细胞的生长和扩散，尤其是苹果皮富含类黄酮，可以预防结肠癌和乳腺癌。第四，促进免疫力。苹果中的维生素 C 和抗氧化物质有助于增强免疫系统，提高身体抵抗力。第五，控制体重。苹果中的纤维素和水分含量比较高，可以增加饱腹感，减少食欲，有助于控制体重。第六，平衡血糖。苹果中的纤维素可以降低血糖上升的速度，有助于稳定血糖水平。第七，改善肠道菌群。苹果中的可溶性纤维可作为益生元，促进有益肠道菌群的生长，改善肠道健康。第八，提供营养素。苹果富含维生素和矿物质，比如维生素 C、维生素 A、钾等，有助于满足身体对这些营养素的需求。第九，美白养颜。苹果中的粗纤维能促进胃肠蠕动，富含铁、锌等微量元素，能滋润皮肤，起到美容瘦身的作用。苹果的果肉中富含镁，能使皮肤红润有光泽，富有弹性的功效。第十，降低胆固醇。苹果中的胶质和微量元素铬保持血糖的稳定，有效降低胆固醇。苹果清洗干净，把它切成苹果丁，切好的苹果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砂锅中的生姜水已经煮好了，那些味道也全部煮出来了，所以这个生姜的渣我们就不要把它捞出来，我们只需要留这个生姜水就可以。然后把刚才切好的洋葱和苹果加入砂锅中，盖上盖子，煮5分钟就够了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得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加入适量的冰糖调下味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就把它盛出碗里，趁热的时候吃。冬天的时候气候寒冷干燥，可以用洋葱和苹果煮水喝，口感甜甜的，喝起来也特别好喝，就连小朋友也特别爱喝。如果你也需要的话，就收藏起来试一下吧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